加沙北部平定，哈马斯武装遭遇重创，以军开启南部攻势。敏感时期，美国国防部长访问基辅，与泽连斯基进行会晤。德国为乌克兰再次提供大量军援。话不多说，影片即将开始。在几周的地面攻势之后，以军先后占领哈马斯指挥中心、宪兵总部等重要目标，同时还占领了一个作战中心。随着以军全面占领加沙城，哈马斯正在失去对加沙地带的控制权。11月20日，根据德国新闻电视频道网站报道，以军高层表示，在加沙战争中已经大大削弱哈马斯武装的战斗力。一名以军高级官员表示，目前哈马斯拥有24个作战营，每营大约拥有1000人，但在加沙北部地面作战中，至少有一半的营级单位遭到致命打击，甚至有些营半数以上都被消灭了，包括指挥官。要知道，这种损失在战时是无法弥补的。看看在乌克兰战场作战的俄军就知道了。这种损失也使得在加沙北部作战的哈马斯武装士气变得非常低落。为了获取情报，以军还组建了一支部队，并抓捕了一批与哈马斯武装有关的人员。从这些人口中探查哈马斯地下隧道、仓库以及武器的位置，并了解哈马斯在民用建筑中的作战形势。这些情报将用于以军的地面作战。而随着加沙北部的地面攻势进入尾声，以军也基本占领了加沙北部，使得行动开始进入第二阶段。主要作战目标也将集中在加沙南部，除了留下少量部队清剿加沙城内参与的哈马斯武装以外，主力部队将开始向南进攻。按照以色列公开的消息，针对加沙南部的地面进攻将会分为3个阶段展开。第一阶段仍会进行初步渗透，以军将出动数十辆坦克作为先锋，在步兵部队与推土机的伴随下，突破加沙南部地区的防御。坦克负责开路与火力支援，并为步兵提供掩护，而步兵则是主要负责巷战，解决藏匿在建筑物或其他工事中的敌人，同时也能保护坦克，避免遭到敌人反坦克武器的袭击。另外，以军步兵还需要寻找哈马斯地道入口，推土机则主要清理路障，或者是填埋哈马斯的地道入口。以军这套战术已经在加沙北部地面攻势中使用了。不过，哈马斯武装并不会坐以待毙，在北部地面攻势的过程中，以军装甲车辆的损失并不小。为了对付以军坦克，哈马斯奇招不断。此前有段影片显示，哈马斯利用遍布加沙的地道从地道口爬出，然后利用梅卡瓦坦克盲区快速接近以军坦克，在安放反坦克弹药之后，又快速返回地道等待弹药引爆，最后又用 RPG 补了一发。不知道以色列有没有找到应对办法。不过以色列还有炮兵、武装直升机以及战斗机等方面的支援。当然，空袭行动会在地面行动之前进行，在渗透行动结束之后，就到了行动的第2个阶段，也就是区域扫荡。在以军控制某个区域之后，地面部队将会对目标区域进行撤离梳理，尤其是哈马斯目标，以军将会对这些目标进行详细标记。当然，第2阶段最主要的目的是找到哈马斯地道的位置。2005年，以军撤离加沙之后，哈马斯就开始修建的地下通道，总长度甚至可以达到500公里，由大大小小1300余条地道组成，其中一些地道甚至位于地下70米的位置。在这里面不仅存储着各种武器，还有食物、水、发电机以及燃料等资源，而这正是哈马斯能与以军抗衡的根本。所以最后一个阶段就是对所有目标展开进攻，彻底铲除哈马斯，摧毁这些建立的地道，一举拔除哈马斯武装势力。根据火力军的了解，这3个行动阶段将会与维持包围加沙北部的行动同步进行。不过计划是有了，能否顺利实施还是一个问题。有些专家表示，尽管以色列在北部的行动比较顺利，也获得了与哈马斯作战的丰富经验，但在南部的行动仍会面临不小的挑战，可能并不会太顺利。因为在以军进攻包围加沙北部的时候，已经有大量哈马斯武装人员转移到了南部，人数达到数千人。加沙南部已经是哈马斯最后的生存点，这些武装分子已经退无可退，只能与以军拼死作战。
在开战之前，有些国家曾对哈马斯兵力规模进行过评估，认为哈马斯至少拥有2万的兵力。而从冲突爆发之后，也就是10月7日那天开始算，到现在为止，至少有5000余人被以军消灭。理论上来说，在去掉伤员后，哈马斯可能只剩下1万多人。这么多人在城市中进行巷战的话，依旧能对以色列造成不小的威胁。这一点也是以色列需要考虑的。最近加沙地带还发生了一件事，那就是哈马斯与以色列达成临时停火协议，双方将于当地时间23日10时开始临时停火4天。同时，双方也会交换被关押人员，以色列也将允许燃料等基础物资进入加沙地带。另外，胡塞武装也表示，在停火期间将停止针对以色列的导弹与无人机袭击，但若是以色列在此期间继续对加沙展开军事行动或者袭击也门，胡塞武装也将采取相应的军事行动。若是一切顺利，这将是此次冲突爆发之后的首次停火。下面我们将视线拉到俄乌战场上。虽说中东局势吸引了外界的大部分目光，但泽连斯基并没有放弃，还是想将目光吸引过来，所以最近的俄乌战场仍有不少事情发生。俄乌战场正在进入冬季，本以为双方都在准备冬季攻势，战斗会趋于平静，因为雨雪天气会使得双方装甲部队快速移动变得非常困难，但没想到这仅仅是表面现象。如乌军开始抓住冬季这个黄金时间，尽可能的对俄军部队造成损伤。俄军前线指挥部宣布成立顿涅茨克方面军，看样子是转战到了乌东。作战区域据悉也是除了沦为血腥战场的阿夫迪夫卡、巴赫穆特以及马林卡外，再次将进攻重点放在了乌赫莱达尔这个重镇上。看来俄乌想在这里碰一下，只是外界的目光现在都聚集在加沙地带，这时候就有人煽风点火了，说什么北约不管乌克兰了，美国也不再进行援助了，一时之间乌克兰仿佛成为弃子。但事实并非如此，而在这个敏感时刻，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来到了基辅，以表达对乌克兰的坚定支持。根据报道，在当地时间11月19日清晨，奥斯汀乘坐 C-32 客机从马里兰州安德鲁斯联合基地出发，并在晚间抵达波兰，然后乘坐11小时的火车进入乌克兰。当地时间20日，奥斯汀在社交平台上宣布，已于当日抵达基辅。奥斯汀在出发前并没有公布消息，随行人员包括北约欧洲盟军最高司令里斯托弗卡沃利。根据火力军的了解，奥斯汀此行是为了与乌克兰讨论一些战场事项，包括冬季作战计划与未来的援助问题。外界认为，奥斯汀在这个敏感时刻访问，可能与12月份将要举行的乌克兰美国联合军事工业会议有关。这是美国为支持乌克兰作战所举行的一场会议，将通过增加武器生产来支援乌军的反攻行动，并确保乌克兰可以在战争中获得所需的物资与装备。除此之外，这场会议还将为乌克兰提供一个机会，那就是与美国等其他国家分享在军事领域的经验与实践经验，帮助乌克兰与其他国家建立合作的机会，重塑乌克兰的国防工业。在这次访问的时候，奥斯汀还为乌克兰带来了1亿美元的援助，除了包括各类弹药之外，还有一辆海马斯多管火箭炮系统。反正潜在意思就是，我们绝不会抛弃乌克兰，会在支持以色列的同时，为乌军反攻提供一切帮助。除了美国以外，德国也宣布了一笔大额援助，总价值13亿欧元，包括4套 LIST 中程防空系统、2万枚155毫米炮弹，以及数量不详的 DM-22 反坦克地雷。作为一款先进的中程防空系统， LIST 由德国戴奥防务公司研制，可以针对飞机、直升机以及巡航导弹等各种威胁，可以为乌军提供360度的防御。拥有2组导弹发射枪，每组装备4枚防空导弹，最大射程40公里，最大射高20公里，最大飞行速度3马赫，可同时打击多种空中威胁，并且还配备了先进的图像处理技术，具有精确性和抗电子干扰能力。另外，还能通过机载雷达或飞行员头盔显示器来提供目标，增强了 LIST 防空系统在不同作战环境的灵活性。面对俄军即将发动的冬季攻势，这套防空系统能够提供不小的助力。
此次援助的 DMR-22 反坦克地雷是一款20世纪90年代开始生产的武器，整体重量为20公里，配备一个红外传感器。这款反坦克地雷专门用来打击装甲车辆的侧面，通常会部署在道路的必经点，并由一个高度智能的传感器组成的引爆器来激活，杀伤装甲车队。DMR-22 的作战方式不仅有地雷的轨，还有接近 RPG 的射程和威力。后期型号的最大射程达到100米，最大穿身为750毫米，几乎与普通士兵打 RPG 差不多了。此外，这款地雷还能进行编程，允许地雷在几个小时至30天内保持一个活跃的状态，确保在各种作战环境中都能具备最大的适应性。德国国防部长鲍里斯·皮斯托里斯表示，德国同样坚定站在乌克兰身后，此次军事援助是德国承诺与乌克兰站在一起的证明。按照此前消息，德国将在今年为乌克兰提供54亿欧元的援助，并计划在2024年对乌克兰的援助计划翻一番，从40亿欧元增加到80亿欧元。除了美国与德国以外，欧盟也宣布一笔价值15亿欧元的援助，所以乌克兰完全不用担心中东战场会将所有目光与援助吸引走。毕竟以色列面临的是哈马斯武装，而乌克兰面对的是俄罗斯，两者的量级不一样的。俄乌仍是北约关注的重点，加沙之所以会吸引那么多目光，还是因为各方不希望爆发中东战争。你们觉得呢？好了，本期影片就到这里了，我是火力军，咱们下期再见。